冰哥，那个瀑布底下有一个小湖，在那宿野营，今天必须要把这事儿办了，必须。下雨就等雨停，雨不停就等雨小，必须吧。今天不怕我。放思想，买人们的政治酿酒汤。买公主坟的乌鸦，无法之梦和东窗之麻，买胭脂盒里。这个顶上就应该是 Hinglass， 但是我应该从这边爬呢，还是从这边爬？都很陡啊，但必须得爬上去。那从这儿爬上去，这个难度有点大吧？找到了，找扎到帐篷的地方的跑着，真冷啊！现在是2019年9月10日 ，glass， 应该是走错路了。反正到这里以后，下午都6点多了，然后基本上都湿了。打完帐篷以后，风和雨特别大。当时心里就觉得，如果这帐篷要被刮翻了，然后再把我仅剩的衣服和裤子还有雨水再打湿，估计就完蛋了，很害怕。然后也手机也没有信号，然后就把山脚底下 Welch Whisky 46度350毫升喝了200多毫升，就喝晕了，就直接睡在这睡着。当时就想，如果反正就要完蛋的话，那就是晕晕乎乎完蛋呗。然后现在早上8点钟，好像外头风小很多，3点就醒了。3点的时候风还是很大，雨很大。6点再醒的时候，风就停了，但是好像还是没有太阳，没有太阳。看到这些湿的袜子什么都穿，然后是不是要去登顶？买石灰接车站的海鸥，真管用啊！要不是这好帐篷，昨天晚上估计就交代了。过个生日差点把自己弄死。好吃。都是交易之石。所以不准备爬上去去登顶了。我觉得人不能太孤独。Lesson has been learned。然后待会儿问了一个刚才路过的人，比较简单的路线下去。昨天上山的路也选错了，也不是选错，根本就没选，就瞎上了。现在下山，然后找地方把衣服鞋什么烘一烘，或者直接有地方便宜买一双。